秀，我们所有运动员加上我们后期保障都非常优秀。谢谢。冠军不是这么简单的。谢谢。非常感谢我们的全队所有的教练，我们郭导，还有张导，还有我们的队友们，谢谢你们，让我赶上了最好的球队。我为你们感到骄傲，也为自己感到骄傲。冠军不是白拿的，也是我们一起共同努力的。谢谢了。I just want to say thank you to the team. You know, to the team, the coaches, the management. Because regular season, I wasn't playing well. So my teammates carried me. So I wanted to perform in the playoffs. So I would just thank them, coaches, and all of them believing me and helping being a part of this big championship for me, the fans, and everybody. 首先要感谢球队，从教练组还有感谢球队所有的队员对我的信任和支持。因为自己常规赛打得不是很好，但是大家一直对我支持，一直对我保持信任，我非常高兴最后能为我们夺最后总冠军贡献出一份力量，也感谢所有支持我们的球迷。I want to say thank you to the organization, to coach, for bringing me here this season. All you guys have been putting in a lot of hard work, you know, over the years. I just want to thank y'all guys for accepting me and letting me be a part of this great season. Thanks. 主要是感谢俱乐部，感谢我们整个教练组，然后把他今年找来，然后跟我们球队在一起奋斗。他觉得非常荣幸能为成为我们球队的一部分。然后整个今年教练组带领我们大家也做出了很多的刻苦的努力，然后最后我们赢下比赛，非常高兴能成为球队的一部分，还是感谢所有人。还是感谢俱乐部，然后感谢教练，感谢我的队友吧。确实这个冠军不太容易，大家付出了所有。能在辽宁队打球，能成为辽宁队的一员，是我这辈子最骄傲的事情。感谢我这个团队，还有咱们团队的所有护士人员。我们拿冠军是跟他们也分不开的，还有感谢所有队员，大家在困难的时候也没有放弃，凝聚力，能坚信我们自己。很荣幸能够成为辽宁队的一员，然后感谢教练，然后感谢队友，然后还有广大球迷对我们的支持。很幸运能留在辽宁队，感谢郭导，感谢所有人。一句话，我们是冠军，我们接下来会继续努力，争取再创佳绩。希望我们以后越来越好，争取创建我们辽宁的王朝。我刚才喝两口香槟，有点喝多了啊。就是这个比赛期间啊，喝不了酒啊，所以说就喝两口就有点多了啊，喝多了啊。但是我觉得，就是我就说一句话啊，不是酒吧啊，告诉我，我没告诉你没说完呢。告诉你喝没喝酒没续瓶吧，因为续瓶谁能喝得了啊？我这位置，我不知道你们这位置最荣耀的一天是哪一天。我这位置最荣耀的一天，最辉煌的一天，那就是今天。谢谢大家。干了。感谢团队里的每一个人，这一个冠军跟大家都分不开。
那么我第一年上队是辽宁队最低谷的时候，降级那阵还有升降级，我们辽宁队是最后一年。那么到今天，在我职业生涯末期，成为冠军，这是一个连电影剧本我感觉都写不出来的完美结局和一个美妙过程。我觉得我身为辽宁人，替辽宁队坚守这个职业生涯，我觉得是我最荣耀的事儿。我也很高兴能够看到辽宁队最终举杯，在我职业生涯最后的这个阶段能拿到全运会以及联赛的冠军，我觉得我很幸福，此生足矣。